当我故意当着女友面和她闺蜜暧昧，故意把腿趴在她闺蜜腿上。屁，收回去。为啥呀？收回去。那人家菜菜都没有说什么呢。你当我腿上也不怪，当人家菜菜身上，要不我把位置让给你算了。可以啊，谢谢你啊。挑战升级，菜菜你坐着呗，干啥呢？我腰有点疼，我该让劝你。外面不多麻烦啊，要不这个帮我按一下，有长的。这不太好吧？毕竟你是她闺蜜嘛，得加钱。我跟小雨关系那么好，我不小气，小雨也不会小气吧？我不小气啊，要不这样，人家菜的好好按吧。那既然乔布罗同意了，我就没什么问题了。哎、为了钱，人啊，过过啊。我随便给他按两下、啊、怎么样呀、啊、菜菜，我这手法可以吧？嗯，力度刚刚好，舒服。还有更舒服的呢，绝活高山流水，平常我就只给乔碧罗按摩的时候才会做的，现在只需要300。哎，差不够了。你为了钱忍忍啊。好戏来了。踹什么耳钻？这我在外面学的呀，效果不挺 OK 的吗？效果不对，就效果更 OK。对哈，那要不你回房间呗？不用，别帮他碧罗了，我们自己去呗。当我穿着恐龙服去接女友下班，到地方了，等他下班。Later， 目标出现。开始。碧罗，碧罗 ，surprise！ 哎，你为啥不理我？碧罗，你跑什么？你跑什么？害怕？你怕什么呀？我声音你听不出来。丢脸！走了噻。你穿这穿干什么？不是，你说今天吃好吃的吗？让我好好打扮一下的吗？你这样跟着大哥拉屎吗？你呀，死活不想挨揍。你干什么呢？你坐过了呀，乔碧罗。哎，那我过去也行。啊、你挪我远吧。烦死了！你就不信了，乔碧罗。你走到哪儿去？你这么嫌弃我这套套装干什么啊？我不是嫌弃他，我是嫌弃你。为什么？我不就比别人多了个皮肤吗？我现在不管其他的，我就想吃好吃的。那你能做什么？我坐在一起很丢脸。哎，够了啊！你再这样，我放大招了啊！哦，还敢威胁我？我等着。哎呀，好害怕。再叫嚣呀！我让我几个兄弟给你弄死！我错了，行不行？吃饭，吃饭，兄弟们！呼呼呼呼呼！还有彩蛋！我欢欣大海，欢欣小孩。当我故意告诉女友我在长辈面前出席他，等会儿呢，你就按照我说的做，不要穿帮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放心，我就在他面前吹嘘了你一点点啊。好戏来了，对吧？这是我女朋友小雨，是吗？对吧？我们休息一下，然后等会儿出去吃饭。还要出去吃啊？啊，你不是说小雨有高级厨师证吗？肯定要试一下噻。Oh baby。哎，舅妈，你平常也玩王者呀？没死的都刷两把。那你早说呀、啊，你让顾玉陪你玩呀、啊。哎，死了，你不是说小雨王者100都可以的吗？啊，对呀、啊。对，舅妈。你有那个平板打呀？我平板打不起来。嗯，不行吗？当然可以啊，舅妈。不仅拿它玩游戏，平常还拿它画画呢。哎，画画。
小伙儿啊，啊，哎，后背包扛哈，你在国际上哪打去嘛，小伙儿？啊，就越气了。你在舅妈面前出了哪些名，直接说呀，我好有心理准备。就还说你是服装设计师，就穿着这样的服装设计师，还说了你现在在考大学。未成年你都敢变了？不不，成了的。说的是你参加花儿比赛留了2级。你太离谱了，我不装，我要去参加。你等一下，这个给你，这东西给你了，你给他好好办事，听见没？哎，知道了。你以为这就完了？你不说小雨没上大学了吗？那是，这个是江小白品牌旗下新款的52度小瓶白酒，不买是想拿你机甲神兽盲盒的，每一款都很有设计感。嗯，咋了？ I miss you, I miss you, I miss you, 你要疯啊！你不是说我设计师还没上大学吗？那我不是让你走非主流，你给我出来的呀！我滚回去！舅舅。舅妈，你不要见怪啊！I miss you, I miss you, I miss you. 不是你干嘛呀？大白天的这个表情，吓我一跳，买呗，家里面是有点暗。我说的是又因为什么玩意儿啊？简称 LV。你换个男朋友吧。不给买还生气了，看我咋着你！假装要送他很贵重的礼物。哎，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廖先生，就您在我们这边订购的经典配色的。啊，怎么了？啊，我们这边刚刚调到货，已经给您送过来了，请您查收一下。哦，好好好，行。你笑什么呀？你这个嘴巴在那笑。我都听到了。哦，这么容易就想知道呢？哎，不是你刚才在生气的吗？嘴巴撅得跟唐老鸭似的。满意吗？再来一个。哎，不用，最近手疼，哎，突然洗不了袜子怎么办？你不要太过分了。哎，我突然想了一下，我把那东西退了吧。地这么脏了，你不知道做一下清洁吗？ Oh baby。 好呗。对不起，包包是不是很贵？还好呀，怎么了？要不我出份力。不用。4640已经打过了，能看一下有没有到账吗？我看一下，我已经收到了，谢谢。好，那我就去。哇哦，麻烦了，这个垃圾我帮你们去摘就行了。哦，不用不用不用，没事没事，谢谢了。这是干嘛的呀？找到一些上门回收呀，你扔给他，我去炫耀。不是，你补妆干嘛呀？不要了，太太，我们去炫耀。你是去炫耀吧？不是干什么呀？哎呀，我只是。实话跟你说吧，就我送你的那个不适合拍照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洗澡的时候用的呀。啊！这什么经典配色呢？小黄鸭经典配色呀。Beep me, I'm a sheep. I said beep me, I'm a sheep. Beep me, I'm a sheep.